詩篇第11篇。我是投靠耶和華，你們怎麼對我說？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去。看啊，惡人彎弓，把箭搭在弦上，要在暗中射那心裡正直的人。根基若毀壞，義人還能做什麼呢？耶和華在他的聖殿裡，耶和華的寶座在天上，他的慧眼察看世人。耶和華試驗義人，唯有惡人和喜愛強暴的人，他心裡恨惡。他要向惡人密布網羅，有烈火、硫磺、熱風做他們杯中的分。因為耶和華是公義的，他喜愛公義，正直人必得見他的面。弟兄姐妹们，来听福音的朋友们，主日平安。我们今天正道的题目是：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你可能會覺得這個名字很熟悉，因為幾年前有一本非常著名的暢銷書，中文的名字就翻譯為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這本書的英文的原著的名字叫 Educated， 是一本好書，我讀過2遍。這個譯名非常的聰明，也非常的精妙。給大家簡單的介紹這本書。這本書的作者叫 Tara Westover， 他出生在美國愛達荷州的一個極度保守的摩門教家庭。他的父親不相信學校，不相信醫院，不相信政府，他相信末日隨時會來到，所以他教育他的孩子，他的全家在家裡囤積大量的食物、槍支、彈藥。在 Tara 17歲之前，他從來沒有上過一天正規的學校，他沒有出生證明，他沒有醫療記錄，他什麼都沒有。在他成長的過程當中，他的父母只給他2本書可讀，聖經和摩門經。所以當中文的翻譯者想要為這本書尋找一個中文標題的時候，這是一件很難的事。Educated 是這本書的英文的名字，怎麼來翻譯這個詞？中文的翻譯者從這本書的作者 Tara 最熟悉的那個世界當中找到了這句話。他在成長的過程當中只讀聖經和摩門經，在聖經的詩篇第11章第1節裡找到了這句話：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這是他的個人自傳。這本書出版之後，在紐約時報暢銷書排行榜上停留了超過2年的時間。這是一本非常著名的書。而這個中文版的譯名實在是非常的精妙，因為在台灣它還有另外一個譯名，叫《垃圾場長大的自學人生：從社會邊緣到劍橋博士的震撼教育》。弟兄姐妹們，把這2個標題放在一起，你會發現很不一樣。台灣的這個譯名翻譯的描述的是這本書的內容，確實是從垃圾場到劍橋的一個被教育的故事。但是中文的這個譯名為這本書的內容可以說是找到一個靈魂。一個譯名告訴你這本書講了什麼，另一個譯名告訴你這本書的意義是什麼。那意義是什麼呢？是這個時代最受歡迎的一種故事。一個人從他原來自己的世界當中逃出來，靠着他自己的努力，靠着他的知識，飛到另一座山上，重新定義他自己。我相信這也是為什麼這本書可以打動這個時代，為什麼可以在紐約時報暢銷書排行榜上待了整整130週之久。因為這是這個時代最喜歡聽的救贖故事。一個人靠着教育改變命運，一個人靠着努力重塑人生，一個人拯救自己，一個從垃圾場長大的女孩最終成為劍橋博士，這是這個時代最喜歡聽的福音。他告訴你，你的世界在遠方，你的答案在另一座山上，你的拯救就在那一座山上。這個時代相信，只要你換一個環境，你就會更幸福。只要你換一個城市，
你就會更自由。只要你換一個圈子，你就會成功。只要飛往另一座山，你的人生就會得救。這是一個非常動人的故事。很顯然 Tara 她的努力，她的才智確實值得敬佩。但是弟兄姐妹們，當我們讀這首詩的時候，這篇詩篇的時候，詩篇11篇的第1節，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這句話根本不是聖經給人的應許。我們一會兒仔細來讀這首詩篇，它其實是一個試探。它不是神對大衛所說的話，它是這個世界對大衛所說的話。這是別人對他說的，這是大衛身邊的人，他的朋友對他說：跑吧，離開吧，飛往你的山去吧，不要再堅持了。我們需要了解大衛這首詩的背景。我們剛剛在詩篇的閱讀當中，我們讀到他此時此刻正處在危險當中。看哪，惡人彎弓，把箭搭在弦上，要在暗中射那心裡正直的人。根基若毀壞，義人還能做什麼呢？所以環境真的很糟糕，糟糕到連大衛身邊的人、親近他的人、跟隨他的人都說：飛往你的山去吧。這是這句話的背景。弟兄姐妹們，我想問大家2個問題啊。在我們的教會當中，恩典晚安華人教會，有沒有人讀過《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這本書，卻不知道它來自詩篇第11篇？有沒有人？第2個問題，有沒有人讀過詩篇第11篇，卻沒有讀過，也不太關心像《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這樣的書，不太關心這個世界的人正在讀什麼，《紐約時報》暢銷書的榜單是什麼？有沒有這樣的人？很著名的上个世紀的神學家約翰斯托德曾經說，基督徒是活在2個世界之間的人。有些人很會讀世界，卻很不太會讀聖經。也有一些人天天讀聖經，卻不知道這個世界正在相信什麼。一個只讀世界的人，終究會被這個世界所塑造。一個只讀聖經卻不讀世界的人，最終也不會知道聖經在回應這個世界的什麼問題。上帝從來沒有呼召我們要逃離這個世界。親愛的弟兄姐妹們，上帝呼召我們要活在這2個世界之間。上帝沒有呼召我們要完全融入這個世界。上帝呼召我們，我們是天國的子民，被上帝放在這個世界當中。這是我們教會恩典華人教會的一直的堅持。我們完全忠於上帝的話，用盡我們一切的力量去學習。我們也想認真了解這個世界的樣子，把我們的信仰活在這個真實的世界當中。就像提摩太·凱勒牧師在紐約直堂他的那間教會很著名的救贖主長老會的時候，他講道的時候，一手拿着聖經，另一手拿着《紐約時報》，把上帝的話應用在真實的處境當中。親愛的弟兄姐妹們，我們是一群活在2個世界之間的人。所以詩篇第11篇正是這樣的一首詩，它不是一個人在逃亡的故事，而是一個人他站在2種聲音之間。世界對他的聲音說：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去。信心對他說：我是信靠耶和華。所以當神和世界，親愛的弟兄姐妹們，同時對你說話的時候，你聽哪一個聲音？當你周圍的人勸你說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的時候，你會去哪裡？這是詩篇第11篇的內容。在這短短的7節詩篇當中，我們一同來看3件事，也就是我們今天講到的3點：世界的聲音，像鳥飛往你的山；信心的宣告，我是投靠耶和華；永恆的應許，正直人必見主面。第一點，世界的聲音，像鳥飛往你的山。詩篇第11篇一開始，大衛並沒有先講神，他先講一個聲音，一個他不斷聽見的聲音。第1節，我是投靠耶和華，你們怎麼對我說，你當像鳥飛往
你的山去。這不是一句膽怯的話，弟兄姐妹們，它其實是一句很美的經文，甚至可以說是一句充滿詩意的經文。你想象一個畫面，一隻鳥展開翅膀，離開危險，飛向群山，飛向高處，飛向一個沒有人可以傷害它的地方。這是一個充滿自由的畫面，所以這句話真正的誘惑就是在於它太美好了，太自由了，太合理了。這句話它没有叫你犯罪，他没有叫你背叛神，他只是說離開吧，換一個地方去吧，保全你自己吧。為什麼非要留在這裡呢？弟兄姐妹們，詩篇第11篇震撼的地方就在如此。因為這句話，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從本質上是在說，你的安全感在神之外，你的避難所在神之外，你的未來、你的盼望都在神之外，所以趕快飛過去吧。更可怕的是，這種聲音從来都不是從敵人那裡來的。大衛聽見這句話是從他身邊的人那裡告訴他的。那些真心為他着想的人告訴他說，你當像鳥飛向你的山。從人的角度來說，他們說的一點都沒有錯。惡人在彎弓，箭搭在弦上，根基正在被毀壞，大衛有生命的危險。弟兄姐妹們，如果你們熟悉大衛的故事，你會知道這樣的声音他聽過不止一次。在撒母耳記上第24章，我們讀到一個非常奇妙的场景。大衛被掃羅追殺，逃到曠野，無處可逃，他就躲在隱基底的一個山洞裡面。他躲的那個山洞就是掃羅進來上廁所的那個山洞。掃羅一個人進來上廁所，就來到大衛的身邊。大衛身邊的人湊到大衛的耳邊，對他說什麼？耶和華曾應許你說，我要將你的仇敵交在你手裡，你可以任意待他。如今時候到了。這句話什麼意思？神把他交在你手裡了，機會來了，動手吧。親愛的弟兄姐妹們，如果我們是一群跟隨大衛的人，當聽見說耶和華曾應許你說我要將仇敵交在你手裡，我們說什麼？阿們。這不僅只是個機會，這是神給的機會。最危險的試探往往不是來自最明顯的罪，最危險的試探往往來自那些看似像神旨意的那些捷徑。這件事情不只是发生了一次，又发生一次，在2章之後，撒母耳記上第26章，類似的場景。這一次換一個人，是大衛的外甥亞比篩。他拿着槍站在熟睡的掃羅的身邊，對大衛說：現在神將你的仇敵交在你手裡，求你容我拿槍將他刺透在地，一次就成，不用再刺。這句話太生動了。神把他交在我們手裡，你不用動手，我來動手。這裡面沒有任何的懸念，一次就成，不用再刺，乾淨利落理性。這是大衛身邊的人給他的建議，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這個世界的聲音不一定粗俗，不一定邪惡，不一定反宗教。很多时候這些聲音聽起來很聰明，很現實，很有說服力，但是它最深的邏輯出了問題。它最深的逻輯是在告訴你，你真正的避難所不在神那裡，你真正的安全不在神那裡，你的未来不在神那裡，你所需要的是另外一座山，需要的是另外一個地方，一個更聰明的選擇，一個解決的方案。這樣的建議不會讓你更加信靠神，這樣的建議只會慢慢的讓神變得不夠用。這是這句話的誘惑。這個世界透過這樣的話在告訴我們，你的神很好，但是還不夠。基督徒一生最大的痛苦，都來自於我們對活在其中的這個時代評價太高，我們對今生評價太高，盼望太高，
當我們對今生評價太高的時候，我們就對永生評價過低；當我們對今生盼望太高的時候，我們就在輕看主的十字架。弟兄姐妹們，我不是說這個世界一文不值，而是說这个世界承受不起你把它當作最終極的答案。如果不是在基督裡有盼望，我們就和這個世界一起衰敗。我們一生所盼望、尋求、緊緊抓住不放的東西，若不是在基督裡，就沒有永恆的意義。我不是說這個世界沒有美好，而是這個世界承受不起你對它的終極的盼望。房子承受不起，學業承受不起，城市承受不起，婚姻承受不起，孩子也承受不起，另一座山也承受不起。你可以飛到那座山去，但是那座山給不了你靈魂的安息。這是為什麼 Tara 這樣的故事如此的打動現代人。你們如果沒有讀過這本書，可以回去讀一讀，挺有意思的。一個女孩離開一個封閉、傷害她的、控制她的環境，靠着教育進入一個完全不一樣的世界。這是動人的，這是值得敬佩的。但是如果我們仔細來讀這個故事，我們會發現這真的是這個時代、這個世界最愛聽的聲音。因為它不只是在講教育，雖然這本書的名字叫 Educated， 它是在講救贖，一種人的處境的改變。人的問題出現在環境裡，那人的答案就出現在詩和遠方，在另一個環境當中。只要你飛往另一座山，只要你去到另一個世界，只要你重新定義你自己，你就會得救。這是現在這個世界最喜歡的福音，這個世界的假福音。人靠着自己可以逃離，靠着自己可以重生，靠着自己可以拯救自己。詩篇第11篇的這個問題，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如果你真的飛去了，你真的離開了，換了一座城市，換了一個身份，一個圈子，一個不一樣的人生版本，你的生活就變好了嗎？你帶過去的難道不是同一個自己嗎？同樣的恐懼，同樣的不安，同樣的罪，同樣想要掌控命運的心。我們可以改變地點，但是我們改變不了我們的心。也許在飛往另一個山的時候，你可以暫時離開此刻的危險，但是它不能真正給我們安息。所以，親愛的弟兄姐妹們，我想問你們這個問題：你心裡的那座山是什麼？也許不是逃到另一個城市，可能是別的東西，可能是一個數字，存款達到那個數字你就安全了；可能是一個身份，拿到那張綠卡你心裡就踏實了；可能是孩子的某一種成就，某一個學校；可能是你退休之後的某種生活方式。我們每個人的心裡都有這樣的山，我們以為當環境不好的時候，我們就飛往那座山，我們就安心了。而當那座山比我們的神更真實、更迫切、更讓你寢食難安的時候，弟兄姐妹們，那座山就成了你的神，那座山就成了你的偶像，你所投靠的對象。我相信你不會在你的嘴上否認耶和華是你的神，但是當你飛往那座山的時候，你心裡的聲音其實已經變成：我不再投靠耶和華，我要飛往那座山。我們回到經文，這也是為什麼大衛的第一句話說的是不一樣的。他說：我是投靠耶和華。這是一個信徒在兩個世界之間、兩個聲音之間做出的選擇。世界對他說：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去。大衛說：我是投靠耶和華。我們來到今天的第二點，信心的宣告：我是
投靠耶和華。詩篇第11篇非常的奇妙，因為大衛並沒有花什麼時間去反駁他的朋友們。大衛沒有否認現實，信心從來就不是否認現實。信心不是假裝沒有危險，不是假裝沒有黑暗，不是假裝我們的身邊沒有惡人。聖經裡面讓我們所看見的信心，從來不是一種屬靈的自我安慰、自我麻痹，更不是一種基督徒的這種積極的心理學，這不是信心。大衛知道危險是真的，他知道惡人的弓是真的，弦上的箭是真的，但是在這一切的真實的危險之上，大衛看見一個更真實的事實，所以他一開口就說：“我是投靠耶和華。”這一句話，“我是投靠耶和華”，是整個這一首詩的根基。大衛這句話的意思是：我有我的避難所，我有我的山，真正能夠救我的只有耶和华。所以從第4節開始，大衛把我們的眼睛從地上的危機帶到一個天上的世界當中。第4節，耶和華在他的聖殿裡，耶和華的寶座在天上，他的慧眼察看世人。這節經文是這首詩的轉折點。世上的人看見的是弓箭，大衛看見的是神的寶座。世上的人看見的是這個根基要毀壞了，所以勸他說：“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大衛看見的是耶和華仍然坐在他的聖殿裡。世上人說：“義人還能做什麼？”大衛看見的是耶和華的寶座在天上，他的慧眼察看世人。這不是說地上的問題不重要，而是說地上的問題並不是最終極的事實。惡人的弓箭是真的，但是耶和華坐在寶座上這個事實更是真的。恩典灣的弟兄姐妹們，這就是信心。信心不是看不見弓箭，信心是看見弓箭之後還能看見神的寶座，仍然知道我們的神他仍然坐着為王。弟兄姐妹们，尤其是我們當中今天還沒有信主的朋友们，看見我們當中有些新的朋友，歡迎你們來到恩典灣華人教會。如果你已經是基督徒，歡迎你跟我們一同敬拜。如果你還沒有信主，我想特別的對你說，信靠耶穌，信靠神，不是放棄理性。恰恰相反，我想告訴你，信靠神是最理性的選擇。為什麼？因為如果你把你的人生交給你自己，從本質上來說，你就把你的人生交給了一個會變、會錯、會情緒化的人。我們今天很堅定，明天說不定就很軟弱；今天很清醒，有可能明天就開始糊塗。我們今天還覺得我們在掌控我們的人生，明天一個電話、一個診斷、一個變故就會讓我們的生活完全失控。所以我想告訴你們，挑戰你們，信靠神其實是理性的，相信自己其實是不理性的。大衛說：“我是投靠耶和華。”為什麼說信靠神是理性的？因為耶和華在他的聖殿裡，耶和華在他的寶座上，他從不改變，他永不衰殘，他不驚慌，他不會被你的失敗所嚇到，不會明天有一個電話去改變他的計劃，不會讓他難處。所以信靠主不是要求你們從你們的現實生活當中逃走，信靠主是把你自己，把你這不確定的生命，把你我這樣的不確定的生命交在那位確定的主的手中。他是真實的，他是穩固的，他是可靠的，所以這是理性的決定。世界說飛往你的山，這是世界的聲音。福音說投靠那位永不改變，坐在寶座上以慧眼察看世人的神。這是神給我們最美的選擇。大衛並沒有在詩篇第11篇裡面給我們關於惡的完整的解釋，
他沒有回答說為什麼會有惡人，為什麼義人會被攻擊。他一下子就把我們帶到這裡面最重要的一個畫面裡，耶和华在他的寶座上。這是聖經常常給我們的答案。就好像上一周我們在看約伯記，約伯也沒有回答所有關於苦難的問題，哈巴谷書也沒有解釋所有的不義，卻借着先知的口告訴我們說，義人必因信得生。啟示錄並沒有讓我們避開所有的眼淚，啟示錄也是同樣把我們帶到神的應許，看見他的寶座羔羊。聖經不是每一次都会清楚的完整的向我们解釋為什麼有苦難，但聖經卻每一次把我們的眼睛帶回到上帝的寶座面前。我很感恩今天有這麼多的新的朋友、老的朋友來到我們的教會當中。這是為什麼主日的敬拜如此的重要，因為每一個週日我們都在聽上帝對我們說話。每一週有6天的時間，這個世界都在對我們說話。這個世界告訴我們說，錢仍然坐在寶座上，權力仍然坐在寶座上，身體健康仍然坐在寶座上，孩子的未来仍然坐在寶座上，別人對你的評價仍然坐在寶座上。但是當你來到主的教會的時候，每一周有這樣的機會，我們被聚集在神的面前，我們唱詩，我們讀經，我們認罪悔改，我們領受赦罪的確據，我們讀經聽道，有的時候也會來到聖餐桌前，其實就在宣告一件事：我們的神仍然坐在寶座上。我們的神仍然坐在寶座上，這是我們最需要聽見的聲音，這是信心的本質。第4節的後半節，他的慧眼察看世人。我們的神不是一位冷漠的君王，坐在天上看一場與他無關的戲。大衛說，耶和華的慧眼察看世人，意思是神看見，神知道，神掌管。神不是不知道惡人彎弓，神不是不知道箭搭在弦上。很多時候我們在苦難當中最大的恐懼，不只是看見事情很糟糕，我們苦難當中最大的恐懼是我們心裡開始懷疑我們的神是不是還看見，我们的神是不是還知道，我們的神是不是還在乎。大衛的這句話給我們安慰，他的慧眼察看世人。第5節開始，他接着說，耶和華試驗義人，唯有惡人和喜愛強暴的人，他心裡恨惡。在這裡神察看世人，但是他把義人和惡人做了不一樣的區分。對義人神是試驗，對惡人神是恨惡。這個試驗不是為了毀滅，而是為了煉淨，就好像煉金子一樣，你把金子放在火裡，不是要把金子燒沒，而是為了讓它可以顯明它是真金，可以被煉淨。這一點對我們來說很重要，親愛的弟兄姐妹們。很多時候我們以為只要我們投靠耶和華，惡人的弓立刻就會斷掉。我們以為只要我們投靠耶和華，惡人的箭立刻就要掉在地上，問題就應該被解決。但大衛說不是的，很多時候神不挪走我們的危機，而是用這樣的危機來試驗我們。耶和華試驗義人，神要借着此時此刻的試驗。親愛的弟兄姐妹們，我不知道你們此時此刻在你的生命當中有什麼樣的試驗，有什麼樣的苦難，但是神要借着這些來問你，你到底投靠誰，來試驗你，你究竟聽哪一種聲音。所以信心不是宣告說我沒有事，神會聽我的禱告，一切都会好起來的。信心是我宣告我有主，我有那位看顧我的神。大衛不是一隻沒有危險的鳥，大衛是一隻此時此刻被箭瞄準的鳥，所以才會有人建議他說，你要飛嘛，你要飛往你的山。但是他沒有飛往他自己的山，他飛往了那真正可以給他帶來安全的地方，飛往耶和華。
第6節，大衛說：“他要向惡人密布網羅，有烈火、硫磺、熱風做他們杯中的分。”現代人可能不太喜歡這樣的經文，我們很喜歡說上帝是愛，神是愛。我們不喜歡說神是烈火、硫磺、熱風。但是如果沒有第6節，就沒有第4節的安慰。如果坐在寶座上的耶和華不審判惡人，那寶座就不再是公義的寶座。如果神看見惡人彎弓，卻永遠不向他追討，那義人的盼望就是虛假的。大衛的信心不只是相信神會安慰義人，也是相信神會審判惡人。杯中的分，這是聖經的表達。在聖經當中，杯常常代表神按照他的旨意分配給每一個人的一個分。有人喝救恩的杯，有人喝憤怒的杯。大衛在這裡說，惡人不是沒有結局的，惡人現在此時此刻在暗中射箭，但是最終他們也有一個杯，是神遞給他們的杯。這個杯的內容是烈火、硫磺和熱風。親愛的弟兄姐妹們，一個不相信上帝審判的人，一定會忍不住自己要審判。一個不相信神坐在寶座上的人，一定會拼命把自己放在宝座上。這也是我們今天的最後一點，永恆的應許，正直人必見主面。這是個短短的詩篇，我們來到這個詩篇的最後一節，一共只有7節。最後一節，因為耶和華是公義的，他喜愛公義，正直人必得見他的面。這是這首詩最後的答案。當大衛的這首詩寫到最後的時候，他把我們的眼光帶到一個更遠的地方，不是一座山，不是一座城，而是带到神自己的面前。正直人必得見他的面。大衛的盼望不只是他此刻的危險可以過去，他的盼望也不只是惡人最後要失敗，要承受審判。大衛的盼望，他終極的盼望，是他可以見到神的面。換句話說，信心最終所等候的，不是一個更好的在地上的處境，而是那位永遠公義、永遠掌權、永遠慈愛的上帝自己。有一天，我們得以見他的面。弟兄姐妹們，如果我們所有的盼望只是換一個環境，我們永遠都會在逃跑的路上。因為這座山有危險，下座山也會有危險；這個城市有問題，下個城市也會有問題；這份工作有壓力，下份工作還是有壓力。我們逃到最後才發現，只有主的面才是我们真正的家。所以詩篇以這樣的方式結尾，並不是說義人必找到一座安全的山，這不是大衛結束的方式。正直的人必得見他的面。大衛知道有一件事比這一切更加的真實，比這一切更加的寶貴，那就是有一天他要站在神的面前。這是基督徒末世的盼望，這也是我們最終極的盼望。我們如何盼望，決定我們在地上如何生活。我們有盼望，我們就過一個有盼望的生活。我們的盼望如果不是見神的面，我們的生活也不會反射出這樣的事實。我給大家講一個故事，你們可能聽過。有一個很有勇氣的婦女，她要挑戰游泳橫跨英吉利海峽。她游泳挑戰橫跨英吉利海峽的那一天，霧特別的大，所以她根本看不見前面是什麼樣。她就不斷的游啊游啊，有一隻船在她旁邊護衛她。她的媽媽就在那艘船上，不斷的鼓勵她，不斷的給她加油。她很多次精疲力盡，
感覺到他的意志、他的身體、他的能量都已經走到了盡頭。他呼喚說：“哎，把我拉起来吧，我實在是不行了。”但是他媽媽不斷的在鼓勵他，繼續游，繼續游，再堅持一下，再堅持下去，你可以的。然後他就一次一次的堅持，繼續的往前游，游到最後，總有一刻一個人會達到這個時刻，實在是游不動了，實在是不行了，快死了，必須把我拉上來了。媽媽的鼓勵也不再有用了，所有人的鼓勵都沒有用了，所以這個時候他們就把他拉上來，上到船上，給他裹上浴巾。当他上了船之後，他站起來，他看見对岸就在前面，離他不到500米，不到500米的距離。第二天记者招待会上，他对記者說：“如果我在那一刻看到彼岸的话，我一定会游下剩下的这不到500米的路程。”所以人生最可怕的不是苦难本身，人生最可怕的是在苦难当中沒有盼望。我們的人生一定會有苦難，一定會有弓箭對着我們，一定會有根基被搖動的時候。但是當這些事情發生的時候，如果我們相信這些事情就是全部，我們的今生就是全部，這些危險就是全部，那我們就會開始慌，開始逃，開始飛往另一座山。但是聖經一次又一次的把另一個彼岸打開給我們看。詩篇在這裡說：“義人、正直人必得見他的面。”但以理書說：“到了末期，你必起來享受你的福分。”啟示錄說：“神的僕人要侍奉他，也要見他的面。”親愛的弟兄姐妹們，這是基督徒最終的結局。我們不是永遠在路上逃跑的人，我們不是永遠被惡人彎弓瞄準的人，我們終有一天要見神的面，站在主的面前。因為那一天的真實，所以我們今天有力量能夠應對我們生命當中的苦難。那一天的盼望會改變我們今天如何來生活。基督教信仰不是讓我們對這個世界不負責任，也不是讓我們對痛苦麻木，恰恰相反，正因為我們知道有一天要見主的面，所以我們今天才可以活得更加的真實，才能夠找到活着的意義。我們可以愛我們的家庭，卻不把家庭當作救主；我們可以努力去工作，卻不把工作當作寶座；我們可以去關心孩子的前途，卻不把孩子的前途當作我們的神；我們可以盡本分去愛這個城市，卻不把這個城市當作我們永遠的家。這個世界不是不重要，這是主所創造的世界。但是這個世界不是終點。我們可以活在這個世界當中，但是卻不被這個世界所捆綁。我們可以享受上帝所創造的這個世界的美好，卻不向這個世界下拜。我們可以在這座城市當中生活、工作、養育兒女、服侍教會，卻知道我們最終的盼望不在這座城裡，而是那座有根有基的城，就是神所經營、所建造的。那最後再講一個故事，我從前應該也講過一個猶太人非常熟悉的故事，一個寓言。有一只狐狸，它餓了，然後他發現一只葡萄園，從籬笆外面看見這園子裡面如此的豐富，碩果累累，真的讓他垂涎3尺啊，就想進去。但是這個籬笆非常的牢，它中間的洞稍微有點小，他擠不進去，所以他想一個辦法，減肥。他用了3天3夜，把自己瘦了一圈，可以勉強從那個洞鑽過去，進入那個籬笆，到那個葡萄園當中。哇，在那裡太美好了，在這個葡萄園裡，他可以大快朵頤，幸福的生活。每一天吃着葡萄，直到有一天葡萄都吃完了，那個葡萄收穫的季節過去了，主人
收了所有的果子，然後他決定是時候要出去了。這時候他發現同樣的問題，他出不去。同樣的那個洞太窄了，所以他決定用一個方法，什麼方法？減肥。還是減肥，餓了幾天幾夜，瘦了一大圈，最後終於從那個洞裡鑽出來了。當他鑽出來，轉身看那個葡萄園的時候，他說這樣的一句話：葡萄園啊，葡萄園，你的繁華與我何干？這是猶太人的一個很著名的故事。親愛的弟兄姐妹們，這個故事就是我們的人生。我們拼命想要鑽進去，我們拼命想要擁有，要享受，要證明自己，到最后我們又两手空空的出来。我们上一周講到的時候，講到約伯的那句話：我赤身來到這個世界，也赤身離開。如果沒有永恆，如果沒有見主的面的盼望，如果沒有這句經文正直人必見主的面，那麼這個世界的繁華不過就是一座讓我們鑽進去然後又餓着出來的葡萄園。所以世界對你說，你當像鳥飛往你的山，但有一天所有的山都會過去，所有的弓都會折斷，所有被毀壞的根基都要被更新，所有逃亡的人都要停下來，因為正直人必要見主的面。我們一會兒唱這首回應詩歌，我知道誰掌管明天，有許多未來的事情我現在不能識透，但我知誰掌管明天，我也知誰牽我手。因為這樣的緣故，所以我們可以不再害怕。所以我們可以對這個世界說，我不需要像鳥飛往我的山，因為我的山就是耶和華。願主使我們在一切不確定的明天當中，仰望那位確定的完全掌權的主，直到義人正直人，我們這群人都得見主的面。我們一同來禱告。主啊，求你使我們的心不再飛往我們自己的山，而是快跑來到你的面前，投靠你這位真實的救主。當根基毀壞的時候，當明天不確定的時候，當世界呼喊我們逃跑的時候，主啊，求你讓我們看見你的寶座仍然在天上。求你賜給我們信心，愛我們的主。求你賜給每一位在恩典灣華人教會的弟兄姐妹，你自己的兒女有這樣的信心，看見你仍然掌權，你完全掌權，你掌管我們的明天。所以求你賜給我們盼望，等候那一天，正直人必得見你的面。我們如此禱告，奉靠救主耶穌基督的名，阿們。威斯敏斯特小要理問答第102問，我問，我們一同來回答。我們在第二祈求中求什麼？我們在第二祈求，願你的國降臨中，求上帝使撒旦的國滅亡，使他恩典的國得以進展，使我們和別人都被接納，且蒙保守在此國中，並使他榮耀的國速速臨到。